会呢，也把每个人的音量都试试哈。
现在，庄子里。
守住这个地方真不容易，留不住他，也留不住现在。停，讲到这里，唱到这里，这首歌是我在一个状态下写的。我十七岁离开永和那个家，我们搬了。世界都变了，变成没有尽头的地方，数不清的人事跟地，到底有多少已被遗忘？那心中的偶像，小时候写的偶像是刘文正。十年后还是否会存在你我？世界都变了，变成到不了边缘的地方。留在这里又不离开，那心中的偶像，十年后
曲调或者什么，是不是？没办法，所以每个制作人有他的想法。唱给大家听，听听看，这是五雄的词，我的曲。是那么不可原谅的错误。我把自己不够美的这件事情投资在一个美女身上，没有了，我没有那么贼哈。只是说这是一个故事，觉得，所以我就写了这歌。我创作的时候都是用黑白键。我没有办法用吉他，吉他是唱别人的歌，所以我自己创作用黑白键才会有感觉。在消失的日子里，你始终对我有怀疑，不相信在我的心里头，你是我唯一的感情，因为你说我的美。相爱的日子里，我
颗好玩在一半善良的心，但是你说我的美丽还是让你不安全，求求你告诉我我该怎么办，不要随便说拜拜。美丽竟是那么不可原谅的错误，又没有节奏，所以我就自己去感觉，也许会很慢。当时写给他是把小龙吧，让我将红色的喜悦抛向你的那一段。抱歉啊，他要拿去，本来唱G调了，现在不能唱G调了，感冒很严重啊，唱 F 啊，他要拿去啊，迎接，让我将。来不及遗憾。
是录音，我们每一个人关在自己的一个房间里面录，然后我再重新把我的 vocal 重录过，他们非常的棒啊、哦！其中一个吉他手是 Rashid， 很棒，很棒。画上一个句点，在结尾。却又是无终。